Mormon taught. 摩尔门教导过，一个人除非心里温纯谦卑，否则不可能有信心和希望。他补充说，如果没有这种品格，信心和希望都是枉然，因为除了心里温纯谦卑的人外，没有人能在神前蒙接纳。温纯是那些敬畏神、正义、谦卑、可以受教、在患难中有耐心的人的特质。那些拥有这种品格的人愿意跟随耶稣基督，他们的个性是平和、易受教、包容和愿意顺从。使徒保罗教导温纯是圣灵的果子，所以如果我们靠圣灵得生，就容易得到温纯。要靠圣灵得生，我们的生活方式要在神面前表现得正义。当我们承受基督的名，他期望我们努力跟随他的品格，每日去改变我们的个性，变得更似他。救主告诫他的门徒，他这样说，所以你们要完全，像你们的天父完全一样。如果我们归向基督，摒弃一切邪恶，爱神，然后透过基督的恩典，靠基督而成为完全的日子将会来到。在宣讲我的福音里面教导，基督般的品格是来自神的恩赐，这些品格只要我们正义地运用选择权，他们就会来到。要诱使神喜悦的渴望，承认我们的弱点，并且愿意改进及渴望改进。温纯对于我们要变得更似基督是极为重要的。如果没有温纯，我们就不能够发展其他重要的美德。温纯并不是软弱，而是代表善良和仁慈的表现，表现出力量、平静、健康的自我价值和自制能力。在救主的一生之中，温纯是其中一项最丰富的品格。他真挚教导他的门徒，他说，学我的样式，我心里柔和谦卑。我们是非常蒙福的，因为出世的时候有温纯的种子在我们的心里面。我们需要明白，那粒种子是不可能在一瞬间生长和发展，而是需要透过一段时间的一个过程。基督要我们天天背起我们的十字架，意思就是这件事一定是持续的专注和渴望。我们的福音期的第五任先知朗卓书会长教导，努力成为完全是我们的责任，每天改进是我们的责任，检讨我们上星期的行为，这个星期要做得更好，今天要做的比昨天更好。所以要变得温纯的第一步，就是要每一日去进步。当我们向前推进，我们每一日需要尝试比之前做得更加好。书会长再这样讲到，我们都有一些愚昧的小举动和弱点，我们应该试着及早改正，也应该把这种感觉逐渐灌输在孩子心中。不论在什么情况下，都要在神前有合宜的言行举止。如果丈夫可以和妻子在生活中一天不争吵，或是不对他人不友善，或是在任何一方面不使神之灵感到悲伤，他到目前为止就是完全的，然后让他试着在隔天也这样做。假设他隔天没做到，没有理由说他第三天也做不到。当主接纳我们的奉献和毅力，他就会将那些因为我们不完全和人性软弱而不能够得到的东西赐给我们。另一个变得温纯的重要步骤，是学习怎样去控制我们的脾气，因为自然人都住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里面，同埋亦都因为我哋生活喺一个充满压力嘅世界，控制脾气可能会成为我哋生活之中其中一项嘅挑战。试谂下，当你喺嗰一刻有想要嘅嘢，但系有人唔顺从你嘅渴望，你嘅反应会系点样呢？当有人唔同意你嘅意见，但系你十分确定你嘅意见系合适解决问题嘅方法，你嘅反应又系点样呢？当有人冒犯你、质疑你嘅努力，或者佢哋因为心情唔好而唔友善嘅话，你又会有啲乜嘢反应呢？
在这些情景和其他困难的情况之下，我们一定要学习去控制我们的脾气，以及用耐心和平静劝说这样去表达我们的感觉。这样做是对于我们的家庭和同永恒伴侣的关系最为重要的。在我和我心爱的妻子结婚31年以来，当我们生活中要面对令人不安的挑战的时候，他经常都会给我这样温柔的提示。在提摩太后书的教导里面，使徒保罗这样讲到：然而主的仆人不可增敬，只要温温和和的待众人，善于教导，全心忍耐，用温柔劝戒那抵挡的人，或者神给他们悔改的心，可以明白真道，叫他们脱离他的网络。透过控制我们的反应，要平静、节制和避免争执，我们就会开始有资格去得到温顺的恩赐。艾灵会长有一次教导，当我们用信心来控制自己的脾气，抑制自己的骄傲的时候，就会得到圣灵的认可，使那些神圣的应许和圣约成为确定。另外一个步骤去获得温顺，是要变得谦卑。主透过先知约瑟斯密指示多马马西，主这样说：你要谦卑，主你的神必亲手领导你，答复你的祈祷。我相信只有那些谦卑的人才能够去承认和明白主对他们的祈祷的答复。谦卑的意思是易受教，知道他们需要依赖神，和有渴望去服从他的旨意。谦卑的人是温顺和有能力去影响其他人都变得一样谦卑。神应许谦卑的人，他们将会有神的手去带领他们。我真心相信，当我们与神同行的时候，我们将会在我们的生命之中避免迂回的路和悲惨。其中一个我发现有关温顺的非常美好的现代榜样是摩西马兰古兄弟。他的归信故事要追溯到1964年，当时他收到一本《摩尔门经》。当他读到这本书的时候，他深受吸引。但是直至到70年代的早期，他在街道行的时候，才见到南非约翰内斯堡一栋大厦外面有后期圣徒教会的标志。马兰古兄弟非常有兴趣，然后就行入去这栋建筑物里面去学习多些关于教会的事。有人很亲切地告诉他，他不能够参加教会聚会或者接受洗礼，因为当时的国家法律还未容许他这样做。马兰古兄弟非常温顺、谦卑和毫无怨言地去接受这个决定，但是他继续有很强的渴望去学习多些教会的事。于是他就去问教会的领袖，可不可以在星期日聚会的时候打开教堂的其中一道窗，让他可以坐在外面听到聚会的内容。有几年的时间，马兰古的家庭和朋友都透过这个窗口去参加教会的聚会，直到在1980年的一日，有人告诉他知他们可以参加教会聚会和接受洗礼。对于马兰古兄弟来说，那一日是一个非常愉快的一日。之后教会在邻近的地区索委托组织分会，这样的事能够发生，完全是因为有那些好像马兰古兄弟那么有决心、勇气和信心的人，在这么多的困难之中仍然能够保持忠信。当我去探访索委托支联会的时候，其中一位和马兰古兄弟同时加入教会的朋友跟我讲回这个故事。在我们的对话结束之后，他拥抱了我一下，在那一刻我的感觉，各位兄弟姊妹，就好像被救主爱的臂膀包围着一样。这一位美好的兄弟的眼中散发出的温顺，这一位兄弟有一颗充满良善和深刻感谢的心，问我可不可以跟万宣会长讲，他和其他人是几咁感谢和蒙福，因为他们的生命之中得到真实的福音。马兰古兄弟和他的朋友温顺的榜样，真的影响了很多人的生命，特别是我的。各位兄弟姊妹，我相信救主耶稣基督是温顺的至高榜样。
就算在他尘世生命中的最后的时刻，遭受很多不公平的指控和责备，痛苦地将十字架背到去各国，他被他的敌人嘲弄和咒骂，被很多认识他和见证他所行的奇迹的人离弃，他被钉在十字架上。即使在受到肉体上最大的痛苦之后，主仍然转向他的父，和温顺以及谦卑地讲出以下的话：父啊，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基督面对肉体上和灵性上极大的痛苦，他给我们机会去改变我们灵性品格和变得温顺，就好像他这样。我要作见证，耶稣基督是我们的救主，我向你们见证，我好感谢他的爱，令到改变是有可能的。丢弃我们的软弱是有可能的。拒绝邪恶在我们生活上的影响，控制我们的脾气，变得温顺和培养救主的品格是有可能的。他已经指示出方法，他已经给我们完美的榜样，和命令我们每一个人要变得好像他一样。他邀请我们去跟随他，跟随他的榜样，和变得好像他一样。我见证这些事情是真实的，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